中午12点，媳妇儿把饭都做好了啊，孩子们吃的米饭，看我还是什么都没有，不是我米少吃一饭。点，就喝点汤。今天吃完饭之后呢，还得去趟医院啊，不是我去医院，是老婆去医院，去一个比较远点的医院，很肉。就是他们说的那个医院特别特别的好，中药馆。你问我有这个吗？鼻炎，说的好奇怪，就是我出去玩，是不是在西藏那么冷，也就是不流鼻涕啊，就是一回到这个家呀，不知道咋回事，就早上一起来啊，一打开门，好像就一点冷气扑过来，我就开始不行了，就开始流鼻涕了。啊，其实我们这里也有那个中医调理的，挺好的，他给我调理了后。我症状差不多好了6分吧，但是他那个大药丸那种中药丸太难吃了，我吃不下去。然后这一家的，离我们这里有几十公里，然后他们都说特别好治过敏的，他是不吃药，就是扎两针，扎针特别便宜，就2、3块钱，然后那个贴膏药60块钱一贴，我就试一下效果。媳妇儿，这个鼻炎很久了啊。说真的，我也是。你像去年冬天在西藏的时候，也是啊，再冷也不会说鼻涕流的厉害，打喷嚏。我回到家也是，虽然说我没有老婆严重，但是还是每天都有吧。然后就鼻涕往下流啊，然后我打喷嚏，我那比是鼻炎。我知道我是比较严重的，我是过敏性的，我就是对冷空气还有那种异味嘛。如果现在谁家要是喷油漆的话，我一闻住这个完了，我就开始我不打喷嚏，我就开始挂清水了，就一挂就是挂一天。我今天吃完饭了，开车去看看。那个医院也是口口相传的，他别人给你介绍的，去看看到底是真行还是假行。外面下着雨啊，风雨无阻。开车开了1个小时，先来这个房间来看看啊。这个房间的话，本来一直在出租，合同写的是1年啊，但是租的人呢，租了半年他就不租了。他们自己买了房子啊，买了房子，他们就不租了。看媳妇儿在这里打扫打扫啊，然后虽然说写的是1年的合同，我那个押金啊，最后还是退给他了，因为都不容易啊。那小伙的话，人也可以，是吧？挺好的一个小伙，啊，然后就是怎么说呀，带我去看鼻炎的，结果来干苦力了。擦一擦嘛，因为你看这个厨房，你看如果说我是个租的人，就这样子还是可以的。你看看上去心情也好，如果说是这个样子的话，那这就真的是不想租了。你看这个油，这都是大油啊。小年轻，你知道吗？小年轻就一般不爱搞厨房，我也不爱搞厨房。我当初年轻的时候，我也不搞厨房。然后还有电费，还有水费、物业费，还有这个燃气费啊，全部给他们那个什么，就是该退的一分都不少。这个房屋呢，已经闲置了半个月了。这半个月当中吧，那个小伙呢也帮我不少啊，因为我就是身体不舒服，不能过来的原因，有人要看房，然后我让他帮帮忙啊，人家也是不辞辛苦的往这边跑，然后给人家开门啊。真的挺不错的，媳妇儿好不好擦呀？这个真不好擦吧？哎呀，我没有带家伙来，幸亏这里有一瓶这个，也不知道有用没用。要带家伙来就好擦了。人家买房了，人家小两口买房。是啊，奋斗的人买房了。哎，等他这个厨房这个样子，等他那个啥，过几年他就知道打扫厨房了。我来扫扫地啊，这个不是自己住嘛，这个还是不能细看啊，细看的话确实是挺脏的那种。还可以了，还可以了。你看网上那些，嗯，把房东就是一堆垃圾那种的。咱们每次租客都挺好的，真好。
丝球的效果。不是，我说你那个钢丝球上垫个布，我看你使劲那里弄，那个手到时候，知道吗？没事，已经是一双老手了。看见没，钢丝球的效果。看到了。现在媳妇儿开始收拾这个厕所啊，真的是脏。我也拿个，你看钢丝球，这都是陈年老灰啊，这扫根本就扫不动，要拿上来。收拾了一身汗啊，不好弄，都是那个，都是死灰。赶紧弄，但是他要下班了。经过一个多小时，看看厨房焕然一新，厕所啊也是焕然一新吧。我们现在就走了。现在来到这个中医馆了，去看一看。膏药，他让进来是吧？这人是真的多啊，排着队交钱，排到门外面来了。保持左侧主路行驶，300米处有压线和限速80拍照。马上就到家了。天慢慢黑了，不到6点过来吃烩面啊，今天晚上就不做饭了。各种小菜，羊肉烩面，大碗13，小碗12。我们4个人啊，要了3碗面，1个小菜。我肚子有点饿了。大家美美们饿了没？饿了。我们这边还是以面食为主啊。我感觉就我们家这片，这个面馆比那个卖米饭炒菜的要多。大家看看啊，这一碗量确实大，哇！里边有粉条，然后面，这有木耳，还有这个羊肉啊，香菜什么的。这碗我肯定是吃不完的，吃不完就慢慢吃。媳妇儿那碗吃得完吗？可以。然后媳妇儿跟明明一碗，佳佳说自己吃一碗，她饿了。非常的筋道，这个面筋不筋？还有这豆腐皮，羊肉特别烂，挺入味的。问问媳妇儿的感受啊，媳妇儿，那个鼻炎扎针怎么样？懵的，整个状态是懵的，太快了，这速度，他应该是已经出名了，他一直在有人排队嘛，然后他已经形成了一种感觉，类似流水线作业吧。我进去他也没问我，就叫我躺那里，然后就叫我脱衣服，我以为是要给我检查一下身体，结果人家就叫我咔咔，叫我在大脊椎这里扎了2针，然后一压下去，一共拿，然后就完事了，然后对。说钱都还没给了，他说门口去了，并没有望闻问切啊，没有，给了你几个膏药，然后带了一个回来，2个膏药，花费多少？123。哦，可以，试试吧，因为这个中医的话，这个膏药不好说的，有可能很好，有可能就一般。那里的生意太好了，我告诉你，一直在排队，并且还有些人，哎呀，我带5贴走，我带8贴走，一直有人说带走的。这河南的烩面怎么样啊？
挺好吃的。挺好吃的，刚开始来不接受，然后来习惯了也接受了。行，吃吧。